西看我新买的手账文字贴啊，这不一定要买呀、啊，随随便便就可以做好多了呀。怎么可能？我不信。就三个动作，你要是学不会，我让老板去阿富汗打仗。准备一张白纸，用彩笔随便写几句话，画一个好看的边框，剪下来，背后贴上双面胶，锵锵，可爱的手账文字贴就做好啦。哇，好好看啊！我要给我闺蜜做一个。凡西，这个立体画好好看啊，你在哪买的？这是我用废粘土做的。啊，难吗？就三个动作，你要是学不会，我让老板请粉丝吃饭。准备一张小卡纸，用白色粘土铺满，搓一个圆形鸭扁做成太阳，搓几个蓝色鸭扁做成河流和云朵，再搓两个咖色做成泥土，最后再搓几棵树，用发夹压出树枝的形状，黑笔画几只海鸥，江江，可爱的立体画就做好啦。哇，好好看啊，我要给我闺蜜做一个。哎呀，好烦呀。怎么啦？我买的耳环全都氧化了，灰蒙蒙的，一点都不亮。那我教你一个办法，让你把氧化的首饰变得亮晶晶的。准备一张锡纸，没有锡纸就把胶囊板板剪在碗里，放上我们的首饰，在碗里倒点盐，浇上开水，搅一搅，再捞出来，用纸巾或者眼镜布擦干净。你看，脏东西已经擦掉了，项链也变得亮晶晶的。哇，好神奇啊！我要给我闺蜜做一个。凡西，有没有能和闺蜜一起戴的挂饰啊？给我两根毛线，我教你做蝴蝶结挂饰。啊，难吗？就三个动作，你要是学不会，我让老板打十份工。拿两根毛线打个结，白色搭过来打结，紫色搭过去打结，一直重复，剩下四个线头各打一个结，把毛线摆成蝴蝶结的形状，在中间拿线绕几圈。江江，好看吗？好看，我要给我闺蜜做一个。哇，你发财啦，这个发箍80多呢。这是我拿不用的布自己做的。啊，难吗？就三个动作，你要是学不会，我让老板回村里喂猪。拿一件老板不穿的衣服，剪两个长条，把两个长条边贴起来，把两块布缝在一起，一边缝一边推出褶皱，做好粘在你不喜欢的发箍上。江江，好看吗？好看，我要给我闺蜜做一个。你们看，这是我今天一分钱做的美甲，这个颜色是暖色，最适合冬天这个季节了，而且还显手白。最重要的是，今天的美甲是上门服务的，现在就来带你们看看过程吧。来啦。 Hello，你好，我是何丽家的四星美甲师。请进请进。你看一下想做什么颜色？有推荐吗？这个吧，这个显白。有一说一啊，虽然是一分钱的体验活动，但是美甲师小姐姐真的是非常的细心和耐心的，而且美甲的上门服务真的是省时省力又方便。姐妹们，现在打开支付宝搜索何丽家，点击会员权益，领取一分钱做美甲的权益。何丽家 APP 也有，还能种睫毛、精油、按摩。做好了，你看看。哇，好好看啊！我也要做，我要做个今年最流行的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看吗？没我的好看，我的好看。那就让粉丝来投票，觉得凡西指甲好看的，评论区打一；觉得水水指甲好看的，评论区打消达病浪恶玉。你耍赖皮！我的好看，我好看。凡西可以做个发夹搭配 JK 裙吗？可以啊，那我们今天就做这个发夹吧。怎么做的？快教我！就三个动作，你要是学不会，我让老板穿超短裙逛街。找一块格子布，剪个长方形。在背面贴上双面胶，像这样折起来，把两头粘到中间，粘在发夹上，再做一个和它交叉粘上去，做一个是一字夹，两个就是交叉发夹啦。哇，好好看，我要给我闺蜜做一个。哎呀，好贵呀。怎么啦？我想买这个瘦脸绷带，但这也太贵了。那我教你自制瘦脸绷带吧，一天一个，干净又卫生。啊，难吗？就三个动作，你要是学不会，我把老板揍成猪头。准备一张干净的洗脸巾，我用的是全棉时代的。我老粉都知道，我有一段时间疯狂爆痘，就是因为毛巾里有螨虫滋生。后来皮肤科医生叫我用纯棉洗脸巾洗脸，就慢慢没有再长痘了。这个全棉时代的洗脸巾就是纯棉的，用42度温水搭配洗脸，超级舒服。而且它有粉色和蓝色两种包装，粉色比较适合油皮，上面有这样一粒粒的凸起，可以增加摩擦力，轻松带走皮肤的污垢。蓝色包装比较适合干皮和敏感皮，触感非常厚实，上脸还超级柔软。拿一张新的洁面巾，对折再对折，两头各剪一刀，打开挂在耳朵上。我平时还会把它泡在爽肤水里，做成瘦脸面膜，瘦脸效果特别好啊！我要给我闺蜜买一个。
凡希，我把老板的网线弄坏了。那你用这个网线做个月牙项链吧。啊，怎么做的？就三个动作，你要是学不会，我让老板睡厕所。首先扒开网线的皮，把里面的铜丝拿出来，在衣服上拆两个珠子，把铜丝穿过珠子对折拧成麻花，再把铜丝捏成月牙，在月牙上绕圈，第二遍绕松一点会有立体感，还可以做成耳环和钥匙扣，好看吗？好看，我要给我闺蜜做一个。凡希，牙齿里总有一些黑黑的东西，是什么呀？妈呀，这是蛀牙的前兆啊，它表面上只是一些小黑缝，但其实里面已经被蛀空了。啊，可是我每天都刷牙呀。蛀牙、牙结石、黄黑牙都是牙齿没有得到彻底清洁造成的。那怎么办呀？那你试试用这个飞利浦的小美刷吧，它采用的是声波震动的模式，通过每根刷毛每分钟31000次的震动带动嘴巴里的水流，用水流的震动清洁牙齿上的污垢，清洁牙菌斑是手动牙刷的6倍。这个小美刷有3个智能模式，牙齿发黄的开净白档，要清洁效果好的开清洁档，牙齿敏感的开护龈档。如果你的刷牙力度太大，它的手柄还会发出脉冲震动。哇，这也太智能了。还不止，为了保护牙龈，它的所有刷头顶端都是经过磨圆处理过的，该换刷头的时候它的提示灯还会变亮，一般使用3个月就要更换刷头。哇，我也要去买一个。哎，记得双十一去旗舰店都囤点刷头。哎，凡希，上个视频有粉丝问你咖啡渣可以去脸上的角质吗？可以啊，那我们今天就用咖啡渣自制脸部磨砂膏吧，坚持使用，脸颊两边的闭口和黑头都可以轻松解决。啊，难吗？就三个动作，你要是学不会，我让老板请我每一个粉丝喝咖啡。从咖啡店要点咖啡渣，在手心挤一点卸妆油，我用的是这个蔚蓝卸妆油，它里面含有高浓度的虾青素成分的红球藻抗凝因子，可以修护日常彩妆和空气污染带来的皮肤损伤。它采用的是日本进口的乳化剂，可以1秒钟遇水自动乳化，没有残留还不会闷痘。蘸一点咖啡渣在卸妆油里，打圈按摩需要去角质的地方，慢慢溶解毛孔里的脏东西，去黑头的同时还不伤皮肤。最后用清水冲洗一下，整张脸嫩嫩滑滑的，比我用过的柜牌磨砂膏效果还好。真的好嫩啊，我要给我闺蜜买一个。凡希，衣服里的松紧带能做成什么呀？可以做成我这样的交叉发带呀。啊，难吗？就3个动作，你要是学不会，我让老板拿二锅头涮酒。拿件旧衣服，剪一块长方形的布，把布用双面胶粘起来，抽出旧衣服的松紧带，穿到布里做出褶皱，把布和松紧缝上固定。同样的方法做两个大一点的布条，把它们交叉和有松紧的布缝在一起。江江，好看吗？好看，我要给我闺蜜做一个。啊，好烦啊。怎么啦？我腿好粗啊，冬天都不敢穿秋裤了。那我教你3个动作，躺在床上玩手机的时候每天练5分钟，就可以练出韩国女团腿啦。双腿绷直和身体成90度，打开闭合30次，一条腿固定不动，另一条腿打开闭合，各做30次，双腿前后交叉30次。我闺蜜做了2个星期，腿就瘦了6厘米。运动完再吃点猪蹄补补胶原蛋白。啊，猪蹄好发胖的。不会的，我新买的这个美的低脂电压力锅可以去除烫里 92.3% 的油脂，去油脂的同时烫的香味还会提升 13.2%。 为了减肥天天吃蔬菜沙拉，这谁顶得住啊，越吃越馋。尤其女孩子要多喝一些营养的煲汤，鸡汤、猪蹄汤、排骨汤都很补的，美容养颜又低油低脂还能吃到肉，真的太幸福了。